文书莫小姐夏季感冒多发咳嗽，更是10天半个月好不了。我听老中医说，只要按摩这几个穴位，立马就见效。按摩治咳，不得不说，中华中医文化博大精深。没想到咳嗽这个毛病，中医按摩也能治好，真是太神奇了。听老中医说，只要按这3个穴位，咳嗽症状就能有所减轻。正在被咳嗽折磨的你，快试试吧。视频来源：健康之路。按摩3间穴咳嗽，有的时候是肺气上逆，按摩3间穴有助于下气，使得咳嗽症状缓解。方法：1. 右手握拳，找到虎口处皮肤褶皱的地方，顺着褶皱往上推，找到凹陷处，这里就是3间穴了。2. 用大拇指的指尖和指腹开始按摩。3. 先向下按摩，再揉，顺时针方向按摩约10次。4. 然后再逆时针方向按摩约10次，揉的时候有点酸酸的，略微发胀的感觉。按摩合谷穴，稍微了解养生的朋友们应该都知道，合谷穴又叫万能穴，因为它的治疗范围很广，具有治疗全身的作用，说它包治百病应该也不为过。方法：1. 把虎口张开，用另一只手的大指横纹顶在虎口的位置，然后将大拇指倒下来，所接触到的穴位就是合谷穴了。2. 稍微用力的按摩这个穴位，直到产生酸痛的感觉，就能起到止咳的作用了。按摩天突穴，天突穴可以说是专门治疗咳嗽的穴位了，对于支气管炎、气喘等疾病，临床上都有运用这个穴位。这么有效的实用的方法，快来学上一招吧。方法：1. 用大拇指点在颈部正中线上，找到天突穴。2. 轻轻的向下、向内按摩天突穴，先顺时针按10圈，然后交换逆时针按10圈，直到皮肤呈现微微发红状态，呼吸就变得通畅了。食疗治咳嗽，除了通过中医按摩的方法治疗外，还可以通过食疗的方法缓解咳嗽症状。现在就给大家推荐几样健康食谱，专治咳嗽。1. 风寒型咳嗽，因伤风感冒引起的咳嗽，特点是有稀白的鼻涕和痰，咽哑声重，遇冷病情会加重。对于风寒型咳嗽，应饮用发汗散寒的热汤水，忌食寒凉的食物，注意保暖防寒。治疗风寒咳嗽，喝3白汤、洋葱汤可以起到一定的治愈效果。3白汤，所谓3白汤，也就是用小白菜根、葱白和白萝卜煎汤水。这道食谱具有宣肺止咳的功效，除寒湿、治感冒，夏天多喝它也能起到预防感冒、增强免疫力的效果。材料：葱白3根，小白菜根4到5颗，白萝卜1根。步骤：将白萝卜去皮切成小段，小白菜留下菜根部位，大葱取3根葱白部位，不加任何调味料，放入锅内加清水煮开即可。煮的时候可以加入少量的姜片，驱寒发汗的效果会更好。煮好后趁热饮用汤汁，感冒初期每天服用1次，就能起到很好的止咳功效。视频来源：CCTV 生活圈。炖洋葱材料：洋葱1个。步骤： 1. 把新鲜的洋葱去皮切条。 2. 切好的洋葱放入碗中，入锅蒸约20分钟。 3. 蒸好的洋葱取出，倒掉洋葱渣子，保留洋葱汁，趁热喝上1碗炖洋葱汁，咳嗽马上就好哦。视频来源：主厨日记2。风热型咳嗽，风热型咳嗽主要是肺部感染炎症造成的咽痛、咳痰，主要症状是有浓稠的黄痰和鼻涕。对于风热咳嗽，茄子蒂和无花果这2样食物有神效，快来看看怎么做吧。水煮茄蒂，茄蒂有清热润肺的效果，可以清肺热、利咽喉，因此中医建议风热型咳嗽可用茄子蒂煮水，对缓解咳嗽有一定的疗效。材料：茄子2到3个。步骤： 1. 将茄子洗净后切下茄子蒂备用。 2. 将切下的茄子蒂放入沸水中煮约10分钟，然后过滤掉茄子蒂，直接饮用茄汁即可。小编自己也用过这个方法，真的管用的呢。视频来源：
中天新闻真无花果，无花果本身就有化痰止咳的功效，尤其对于热性咳嗽和感冒，食用无花果可起到消炎清热的效果。具体做法很简单，将无花果洗净后放入蒸锅内蒸熟食用，可润燥止咳，特别适合给小孩子食用，味道酸甜，每天吃几颗，咳嗽很快就有好转。其他止咳妙方：一、艾叶泡脚，取艾叶30到50克，放入沸水中煮15分钟，捞去艾叶后，将剩下药液倒入盆中，水温适中后，可以开始泡脚，每次15分钟，连续3到5次，可治愈咳嗽。2、胡椒粉外敷，食用胡椒粉和清凉油适量混合，将调好的药膏敷在追风膏上，铁于后颈第3个棘突处，8到12小时换一次药，连续敷5天可见效。咳嗽久治不愈的朋友，赶紧试试这些方法吧，收好妙招，健康过夏哦。